罗巴喷泉，幸福克罗埃西亚，可以看一下这边的教堂喷泉，哇，漂亮！罗巴喷泉代表河流，代表三条河流。刚才所看到第一条卢比安纳河，第二条河叫做萨瓦河，第三条好科卡河，这三条河，哇！斯洛维尼亚最有代表的，哇，好漂亮啊！市政厅，一个是欧盟国旗，欧盟国旗，斯洛维尼亚国旗，还有卢比安娜的国旗，好。